作为一部经典的少年热血漫，火影忍者到底想跟我们讲述哪些道理？大家好，我是锦西日。虽然咱也属于嘴笨的那种，不是很擅长说教，但是关于这火影中阐述的道理确实是很值得唠一唠的。要说咱天天做视频写内容，这火影看了没七八十遍也得有几百遍了，原先都还没感觉，到了现在每次再看都能有新发现。所以今天呢，咱又特地整理了我自己从火影中悟出来的30条人生哲理，并且分成了为人处事篇、家庭工作篇、奋斗励志篇这三部分。接下来呢，咱来好好的说道说道。千万不要对面前的人妄下判断，因为你可能连对方的性别和年龄都看不出来，这一点也算是火影中的经典道理了。比方说看起来比小樱还可爱的白，当时谁能想到他其实是个男的。你像能人大蛇姨，虽然在本人传已经70岁，但是看这面相，你说她是个18岁的小姑娘我都信。所以说人在江湖，出门在外千万不能以貌取人，当你想方设法瞒着别人的时候，别人可能也在想方设法瞒着你。众所周知，火影反派藤城套娃宇智波带土自以为控制了整个小组织，结果被小南设计的6000一张起爆符炸了个够呛。宇智波自以为作为总策划，把长门和带土安排的明明白白，结果到头来也是被幕后黑手黑脚整了波掏心窝子。道德绑架是一件很愚蠢的事情，因为对方可能根本就懒得搭理你。在鬼岛篇前期，鸣人曾经以人柱力的身份想让奇拉比帮助自己，因为他觉得人柱力就应该是感同身受相互帮助的。这个操作呢，其实有多少有点道德绑架的成分了，结果呢也可想而知，奇拉比当时都懒得搭理他。而鸣人最后能够获得奇拉比的帮助，也是因为他付出的真心实意被奇拉比看到了。永远不要摆出一副掌控全局的面孔，你以为你在第一层，其实别人在第5层。运筹帷幄，卧薪尝胆，胆大心细的佐助在击败宇智波鼬之后，自以为大仇得报，结果他一直走的也是欧尼酱给他安排好的剧本。封建迷信害人害己，这里点名批评宇智波班。宇智波班对老祖宗传下来的石碑深信不疑，然后老老实实按照石碑上讲的干活，结果到头来都是在给黑爵打工，坑了自己也坑了全人界。你所引以为豪的那些经验，可能最后会成为迷惑并压垮你的最后一根稻草。想当年跟初代火影都打过架，自以为战斗经验拉满的角都看谁都觉得是茶标卖手，但是他可能万万都想不到，他自己最终就会翻车在一个木叶小鬼手上。看上去正经的人不一定真正经，看上去不正经的人办起事来可能很正经。曾经看起来很正经的家庭教师惠比寿，其实也是个老色批，但是人家这个老色批有事也是真敢上。被鸣人称为好色仙人的自来也，一辈子都没怎么正经过，但是在生命的最后一刻，他凭借自己的意志力传递出了情报。在你人生路上对你施以援手的人，一定要心怀感激，放下仇恨，真心对待鸣人的伊鲁卡，对鸣人很贴心的伊乐拉面老板手打，这些人可以说都是鸣人成长路上的贵人。你所给别人的希望，可能会被误认扭曲成捅人的刀子。尽管有着目标高远的月之眼计划，感觉对其他事情都非常不在乎一样，但是带土其实一直对当年水门没在场就下林儿耿耿于怀，在见到水门时还拿着话茬讽刺他。感同身受是一件说起来容易做起来难的事情，虽然一直想要理解佐助，但是直到失去自来也，鸣人才真正体会到佐助的痛苦。人生总是充满遗憾的，让遗憾的人生变得更有意义，这才是一个人需要考虑的事情。未能救下徒弟和师傅，未能挽回好友，未能得到心爱之人的芳心，自来也自认为自己的一生都充满了遗憾，但是即便如此，在临死之前他依然做出了那个决定，珍爱生命，因为你永远不知道明天和意外哪一个先来。无论是漫画中还是现实里，咱们都应该明白这个道理，未雨绸缪不管在任何时候都是个好做法。印象这一点还是要看佐助，为了对付大蛇丸，佐助偷摸练成了千鸟锐枪，为了对付宇智波鼬，佐助更是专门组建了蛇小队。所以说你还觉得佐助是个一时兴起的主吗？不要随便立 flag， 因为 flag 倒了之后你可能会被鄙视。随便当个忍者，随便赚点钱，随便找个女人结婚，录完的随便人生信条再后来全都被自己给打破了。随便当了村子的二把手，找的老婆都是隔壁村的大公主，这种凡尔赛的行为值得我们所有人鄙视。你永远也猜不到你的朋友给你准备了什么。在故事中，小李亲口承认过，李莲华这一招原本是他用来打倒宁次而准备的绝招，要是宁次知道这件事，不知道会作何感受。我把你当队友，你却想打死我。你的审美不一定就是大众审美，麦特凯自认为帅气无比疯狂安利的训练服，在自来也这边那叫一个一脸嫌弃。不要和有白眼的人结婚，不然你将永远告别私房钱。不要有和怪力的人结婚，不然你的家可能分分钟就没了。众所周知，妈妈才是这个世界上最可怕的人，妈宝男无论在哪里都是会被鄙视的。不要试图和上司谈公平交易，上司赚的肯定比你要多，这一点呢就可以看当年的宇智波鼬和团藏了。消灭了宇智波一族这个潜在威胁，还收获了满满一胳膊写轮眼，团藏可谓是赚得盆满锅满。想要当一个称职的下属，就要从主动给上司买单做起。
起点看起来不高的人，终点未必会很低。想当年被人瞧不起的麦特戴、麦特凯父子，最终一个以一己之力击溃了人道七人众，成为了他们一生挥之不去的阴影；一个被宇宙班称为体术最强，差点一脚踢入大结局。不要小瞧任何一个胖子，胖子都是潜力股。人的发育有早有晚，几年前比你矮的人，在不久之后可能比你高。曾经的鸣人是第七班中最矮的那一个，而在练习两年半之后，也就比小樱高了。并且鸣人的实力更是一路突飞猛进，在之后不到一年的时间里便跻身人界天花板行列。真正的力量源于强大的意志和内心，只会借助外力的话会被狠狠打脸。这其实也是剧场版《博人传》的主旨理念，依靠科学忍具的博人博老爷和依靠炼丹的大头目陶氏都是典型的反面教材。上课一定要仔细听老师讲课。不知道你有没有发现，鸣人到最后都没明白终身考试第一场笔试的目的。不要自作聪明，你所谓的那些高超的考试作弊技巧，其实你的老师早就见识了不知道多少遍了。耍嘴皮子的前提是要让对方能听得下你耍嘴皮子。都说鸣人嘴钝，但是鸣人每次说教的前提其实都是先把对面打一顿，打完了再说。你看，如果不是鸣人相继消灭六道黑人的话，人家长门其实也懒得听鸣人讲话。看这物理说服的套路，估计鸣人平常也没少读论语。你看打宇宙班和大头目会议的时候，鸣人都不带犹豫的，因为跟这两位压根讲不了道理，量力而忙，不然你可能亏大了。对着佐助一顿输出的第三雷影，不光没有如愿以偿，反而到最后还白白折损了一只手。不过看人家第三雷影真不愧是硬汉一个，嘴是真硬。好，听完这三十条火影的人生哲理，各位小伙伴们又有了什么新的感悟呢？也可以把自己的想法写到评论区里。那么本期的视频到这里也就基本结束了，这里是锦绣的火影小课堂，咱们下期再见。